哀家的亲儿怎么如此偏袒外人？说什么秉公处置，丞相呈上一车的证据，他还不立刻判死？那窦婴以伪证诬陷丞相，竟然只判他下狱待罪。母后，先别生气，皇上向来断事英明，心明眼亮，今日这事或许另有因由。皇上向来重孝，有什么原因让他忤逆母后的意思呢？除非是要顾及他人的感受吧。你说的是谁？哎呀，这些事我真是不敢乱讲。说，哀家要你说。冠夫和窦婴两人是魏夫人的救命恩人，会不会是魏夫人为了感恩图报，已经在枕边求了情呢？又是他！母后息怒，皇上该不会为了顾及一个姬妾的面子，而把母后和舅父的颜面放一边吧？娇儿，你时时都在皇上身边，为何不好好劝劝皇上呢？皇上怎么肯听我的？我也不想跟别人争。哀家就知道他会骗心，可娇儿你才是他的皇后啊！算了算了，后宫的事，皇上只听那个魏夫人的，娇儿都不敢多话。可怎么连朝政大事，也任由一个小小的姬妾随意摆布呢？这成何体统？魏夫人求见。来得正好。拜见皇太后、皇后、窦太主。臣妾听闻皇太后最近胃口不佳，特意带了几样小点，请皇太后品尝。你弟弟卫青可好啊？谢皇太后关心，卫青一切安好。既然你弟弟一切安好，那你自然胃口极佳，吃得下，睡得饱。哀家可就不好了，哀家的弟弟身为丞相，却被人欺辱，你叫哀家怎么吃得下？你把这些吃的东西带回去给你弟弟吃吧。皇太后息怒，臣妾只是关心皇太后凤体安康。哀家这个皇太后能否安康，看来还得你这个魏夫人说了算呢。臣妾愚钝，臣妾不知道自己错在哪里，愿听皇太后教诲。丞相手里如山的铁证，都不比你魏夫人的一句话。能颠倒黑白，干扰皇帝，逆错为正。臣妾不敢，请皇太后明鉴。何况皇上英明，又怎会受臣妾左右？你是否左右人心，哀家早就看透。魏长公主伶俐可爱，哀家赐她小点，可她却要看你的脸色才敢吃。皇太后，只因魏长公主身子，哀家早就识破了你心口不一。嘴巴上说不干政，可背地里却结党连群，勾结窦婴和冠夫，陷害我们皇室宗族。母后，或许这件事情魏夫人实不知情，纯粹是皇上圣裁。其实不用魏夫人开口，皇上也会顾及她的感受。那丞相受辱就可以不理了？哀家今日身为皇太后，都护不了自己的亲弟弟，他日哀家故去，他还不任人宰割，任人鱼肉？母后，你怎么说这么重的话？母后凤仪天下，寿山福海。魏夫人精心为皇太后准备了美典，可见她也自觉不适，有请罪之心了。皇上平日最看重的是妹妹所说的后宫和乐，妹妹呈上的食物，母后你怎么也吃一点点，好让妹妹尽她的孝心，也算是顺皇上的心意啊。别让母子之间有嫌隙。荒唐！哀家要吃他的东西，
才能维系哀家和皇帝之间的关系，才能表示我们母子无嫌隙。他算什么人？哀家吃他的东西，哀家不吃。哀家非要灭了他朋党不可。皇帝如果不下旨杀了冠夫，哀家就绝不吃任何东西。看皇帝到底是听你这个姬妾的，还是听我这个母后的？皇太后，臣妾向陛下请罪。你这是为何？快起来！臣妾愧对陛下，不能让皇太后息怒，反增其忧恼，让陛下为难了。再没有什么为难。朕刚已下诏，判冠夫死罪。什么？有什么好诧异的？朕还能有什么选择？可是陛下，杀人诏书一下没法挽回，陛下可否？罪证如山，不得不杀。可是，证据会否造假？又或者是遭人陷害？也许可以。够了！你既然知道朕有多为难，怎么还说这些？你忘了朕有多想在廷议中救出冠夫，再一举罢相吗？是臣妾多言了。臣妾只是怕，陛下杀错了一个曾经扶掖相助的人，将来会后悔难过。冠夫亲族鱼肉百姓，桩桩件件皆有证可查，不容抵赖。即使未必全跟他有关，他也脱不了纵容之罪。朕若不严惩，以正朝纲，同样是纵容。臣妾愚昧无能，未能为陛下分忧。你若想替朕分忧，就想办法让母后尽释。之前朕念及冠夫的忠勇，不忍治罪，但已有人暗中议论纷纷，说朕姑息养奸，成了昏君。朕不想再担负个饿死亲母的罪名。朕只是想，唉，算了。哀明，在。朕要出去透透气，其他人不用相陪了。诺。皇后真有雅兴。给陛下请安。刚才太过入神，未能及时迎驾，陛下恕罪。无妨。朕刚才听到琴声，就循声走到这里。原来是皇后在此抚琴。其实，臣妾并非抚琴，而是在谱曲。哦，谱曲，唱新曲。这是在为谁谱曲？是为母后。母后先前心情不佳，臣妾刚刚去探望她，她总算答应臣妾肯用膳了。真的？臣妾也甚是高兴，所以就想着谱首新曲弹奏于母后，好让她抒怀。以前不知你还懂音律。臣妾知道自己脾气急躁，总惹陛下心烦，所以臣妾决心改过。学琴，陶冶性情，修身养性。音律果然能让人有所改变。以前臣妾事事好强，只顾争风吃醋，到头来真是烦了陛下，也苦了自己。其实，臣妾已是6宫之首，应该以嘉德一行作为典范。又有什么要争、要计较的呢？与音律作伴久了，臣妾才渐渐明白，有时候几个简单的音节，只要相辅相成，就可变奏出各式曲调。过多修饰堆砌，
反而变得杂乱扰人。舍得放下，才是正理。这与后宫处世之道，真是有异曲同工之妙啊！没想到皇后能有这番领悟，这种转变，真让朕另眼相看了。陛下过奖了。其实，臣妾只想做个好妻子，统帅后宫，照顾母后，希望能为陛下分一点忧，于愿足矣。你能劝服母后不再绝食，已是帮了朕一个大忙，应记一功。陛下，这是臣妾的分内事。哎，这是什么香？味道这么熟悉。陛下还记得这香气？当年你还未当太子，有一次你跑来告诉臣妾说，很喜欢祖母房中的香味，臣妾就悄悄地去偷了给你。我们还一起躲在宫中一角，偷偷的吻。后来被祖母发现了，要罚你抄礼经呢。转眼今年，陛下登基，臣妾位极皇后，陛下也兑现了金屋藏娇的诺言。可是房中已无香，金屋也……臣妾怨怼过后，也只得内省，发觉自己真的有很多不对。陛下，臣妾过去让你为难了。金屋怎会无香？现在这香气更胜当年，少了浓烈，却更添几分醇厚。陛下若是喜欢，臣妾以后日日为陛下添香。为朕弹奏一曲，来，为朕弹奏。陛下，此曲臣妾还未写好，怕陛下见笑。不过，交房殿中倒是有几首写好的，陛下若有兴致，不如去评定评定。好，白明，起驾交房殿。诺。煽风点火，惹太后绝食，抚琴谱曲，引皇上欣赏，再来个熏香回忆，扣君心垂帘，真是技技精妙，引得皇上重临交房殿，让我娇儿重获圣宠。要不是窦太主事无巨细，述说周详，小人也不能对困局了如指掌，一矢中的。先生果然是料事如神，足智多谋，堪称世外高人。为何不让我早点遇见你呢？袁叔一直怀才不遇，如今终遇伯乐，这是小人的福气，这是命啊！袁叔愿为窦太主和皇后效犬马之劳，忠心不二。好。那个丞相田汾真是没眼光，不懂得欣赏人才，竟使出用计不用人这种卑劣的手段。哼，田汾的失算反倒成了我的胜算。从今之后，先生你真是要多为娇儿出谋划策，我们母女一定不会亏待你，必重重有赏。多谢窦太主，小人如今只使了第一计，还有千方百计，定能扫除皇后身边的所有障碍，永保皇后统领六宫，母仪天下。好，那就好。但是如果要令我娇儿常得圣恩，目前我要对付的人就是卫氏一族，请窦太主放心，窦太主一声令下，要他们永不超生，也只在鼓掌之间。
子夫，祈福的花都够了吧？够了。子夫，你也别太担心冠大人还有魏齐侯他们了。他们仗义敢言，又对我有恩，我怎能不担心呢？可是，连皇上也被逼下诏降罪。子夫，你以这山茶花为他们祈福，我相信他们必能像这花一样，花期绵长，生生不息，遇上寒霜依然盛放，绝处逢生。皇后金安。哟，妹妹这么清闲，有空来赏花呀？臣妾不是来赏花，只是来采花做祈福之用。祈福？哦，对了，你是应该祈福，好让皇太后不再生你的气，皇上不要冷落你，还有你身边的朋友平安无恙，逃过疾刑。原来魏夫人这阵子如此时运不济，事事不顺呢。我实在是太忙了，本想去帮妹妹祈福，可是皇上天天来我交房殿，我真是分身乏术啊。皇上喜欢边享花酒美点，边听我抚琴唱咏。唉，若不是我亲自采的花，亲手做的小点，皇上都不吃呢。让皇后操心了，臣妾不是为自己祈福，臣妾只是希望皇太后能身体安康，皇上顺心如意，也希望朋友平安无事。唉，想不到你愿望那么多，是不是太贪心了？不过，只怕想让皇太后长乐无愁，那你的朋友就难保平安了。我们走。她虽然是皇后，但也不能这么嘲讽人吧？不用生气，我们只要不在意，笑骂由人，便能心安。而且，反正我也什么不求，只希望自己身边的人都平安开心就好了。嗯。皇上密诏，特赦魏齐侯，暂缓行刑。大胆段宏，竟敢私闯法场，抓住他！段兄弟，有你为我送行，足矣了。给我杀了他！段宏假传圣旨，力斩不赦，当然者当诛同罪，斩了他！住手！我乃皇上亲封的太中大夫，奉皇命而来。我看谁敢逆旨抗命！驾！段宏，走！驾！我现在去见皇上，看你们如何收场！皇上，太中大夫卫青与祁门仆射段宏求见。段宏是，段宏。传。诺。参见陛下。段宏参见陛下。段宏，你终于回来了。你这是为何？陛下，臣与段不夜前来请罪。参见丞相。怎么样？回丞相，皇上正在议事，暂不能接见。皇上是否正在面见魏大人和段不夜？还是请丞相先回，等皇上见完之后，自会再宣召丞相来。好，那我明白了。
我们走。劫法场，假传圣旨。你们果然是胆大包天，一个闯祸还不够，你也去掺和了。陛下，当时情势危急，朕才刚刚了结了一桩难决的公案，你们两个这么快，却又给朕添难题。卫青，你可知道，假传圣旨是必死的大罪。臣这几年，常闻陛下对边城敌患忧心忡忡，还时常询问段仆夜在西域的情况。这次段仆夜突然回来，思量他必定有大事急奏，陛下也定想知详情，故提前在法场转达圣意。臣也不算假传圣旨，顶多算是揣测圣意。那你呢？栉风沐雨的赶回京来，是真的边关有事，还是只为了报知遇之恩，营救行刑之人呢？臣这次回来，是救忠良，除奸佞。你可知道，就凭这6个字，朕已经可以令你身首异处。臣所言并无差错，丞相的确诬陷忠良，我只是来替天行道。大胆！你说丞相诬陷忠良，可有证据？但冠夫纵容宗亲，横行颍川的种种罪行却是铁证如山，依法不能不斩。那魏齐侯呢？他先平七国之乱，又拼死反对太皇太后立梁王为主，让先帝得以将皇位传于陛下，公冠两朝，如此重臣，何罪以至于问斩？难道陛下不是坐稳皇位之后，就亲舅父而叔魏齐侯这个忠臣，把旧臣功绩都给忘了？住口！依你所言，朕就是忘恩负义，错杀忠臣了。陛下，段仆夜忠君之心可昭日月，誓言皆因一时悲痛，求陛下恕其冒犯之罪。冒犯之罪，朕可以不计较，但是劫法场，朕又如何处置？天下臣民若认为朕办案不公，都来劫法场，这还有皇法吗？若朕轻饶，如何面对天下臣民？陛下，陛下，丞相他……朕不是已经吩咐过不见了吗？丞相已陪着皇太后入殿了。臣参见陛下。参见母后。参见皇太后。参见皇太后。免了。丞相，免礼吧。哀家还以为皇帝是忙，连我这个母后都不见了。的确有事要办，耽搁着，才没有立即宣召舅父。没想到舅父去而复返，还请了母后来，而且来得这么快。说到快，哪比得上魏大夫和段仆夜？那边厢犯了国法，这边厢就来面圣。皇帝可知道何谓法，何谓治？要是国法不依，如何以治？国不治，哀家看天下就要大乱了。母后所言甚是，国法不能不彰，犯法不能不惩。不过，儿臣不太明白，如今是谁犯法？禀陛下，这2个人假传圣旨，劫法场，阻行刑，抗皇命，每一桩每一件都是死罪。现场百姓、刑场官兵都是人证，他们在刑场更遗下贴身佩剑以及出使毛节，就是物证。陛下，人证物证俱在，请陛下明察。假传圣旨，
何以见得是假传呢？陛下，他们两人口口声声说奉陛下旨意，可是身上没有手谕，也没有圣旨，那不是假传，还是什么？白民，臣在。去传御史大夫来。朕要问他新法令的事。诺。慢着，还是待朕稍后写一道谕旨，你再去传，免得你被人说成假传圣旨，到时候又有人来烦朕了。诺。将剑传上来。卫青啊，你连传个口谕都要解下佩剑做担保吗？是不是朕的话比不上这把剑的分量？陛下，臣官小言轻，没人相信臣是传陛下口谕。事出突然，臣只好留下佩剑，待段不夜强行离开。官小言轻，看来朕要再升你官了。丞相，一切似乎都是你过于谨慎所致，纯粹是误会一场。起来吧。诺。皇帝，卫青既然真是传你口谕，哀家也无话可说。那么，这个人呢？他明明就是私劫法场，罪不可恕。如果要治罪，那也是先要治舅父的罪。陛下，臣不明白，请陛下明示。你可知道你身后那是什么？这是段仆夜出使西域所持的毛闫，他亲带到刑场，并留在那里。现场的臣民皆可作证。回陛下，确实如此。既然如此，丞相难道不知道，此节是朕派遣使者的凭据，代表大汉，代表朕，见节如见朕吗？朕将此毛节交与段宏，就算段宏有罪，都必须亲来见朕交回毛节。丞相却无视法理体统，硬要当场问斩。段宏反抗是逼不得已。朕想问丞相，你当时心中是否只有杀人之气，全无敬朕之心？陛下，皇帝，丞相判段宏力斩不赦，虽然有点鲁莽，未有顾及段宏使臣的身份，可也只是一心想维护朝纲。难道谁人拿着这毛节就可以任意妄为吗？那日后母后放心，丞相以下犯上，几乎擅杀汉室，对朕不敬等等大罪，儿臣念他重法纪的份上，不予论处。至于段宏，擅闯刑场，虽因初回京城未知情由，于情可恕，但于法难容，朕不会轻饶。来人，在，给朕重重杖罚50，以儆效尤。诺。走。段仆夜啊，你走了之后，佳儿就一直心中记挂，天天祝祷段仆夜能平安归来。沈家姑娘怎么没来啊？说是不舒服，很难受的样子啊。她怎么了？沈家姑娘呢是小毛病，休息一会儿就会好了。子夫，
你怎么来了？知道你不舒服，特意弄了些凝神的药茶来，睡前服用可以安神的。子夫，你现在已经贵为夫人了，怎么好让你为我？坐吧。沈家，你要记着，无论到什么时候，无论我是什么身份，你都是我的好姐妹。子夫，既然是好姐妹，你有什么心事就该跟我说，别憋在心里。我哪有什么心事啊？我就是有点犯困。之前大家都以为你心里有段大哥，但仔细想下来，如果你心里真的有他，这么多年一直在等他的话，那今天晚上断然不会称病不来。我也不知道是不是我想多了，今天喜娘跟段大哥提起你的时候，我发现卫青好像有难言之隐似的。会不会……你想多了，哪有的事啊？原来真的是卫青。这些年来，难为你了。其实这些年，我一直都在想办法避开他。幸好他公事繁重，也不是常来。实在避不了的时候，我就装作没事一样，继续跟他嘻嘻笑笑。可是每次他走了以后，晚上我都很难入眠。可是我看来，你的心意他是知道的。他知道，他当然知道。早在多年前，他就已经跟我说过，他不可能喜欢我。我自知，我没有芍药艳色，连路边的小花都不如。我只是家草，是芦苇。可是他跟我说过，芦草用处很多。芦草可以编席子铺炕，可以盖房子铺屋顶，还可以做笛子奏乐。芦根还可以入药。他还赞我手有多巧，心有多好。你知道吗？从小到大，没有人这么欣赏过我。可是我知道，在他心里，只是把我当作妹妹。可是他这番话，我这一辈子都忘不了。沈家别哭，是我不好，是我不好，都怪我。这些年来，你照顾我的饮食起居，帮我打理人情琐事，帮我照看小公主，无不心思细腻，体贴入微。可是你的心意，我竟浑然不知，是我这个做姐姐的疏忽你了。沈家对不起。我没事的，子夫，我哭一哭就没事了。我知道感情的事是不能强求的，若不能两情相悦，亦不想两败俱伤。那以后，我的心已经在他那里了，收不回来。其实我已经没有什么奢求了，只希望常留子夫身边，全心全意地照顾你和3个小公主。沈家，他跟我说过，家草是初生的芦草，我要学它生生不息，经风吹雨打，仍然能够昂首不惧，才不枉我的名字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好好的，笑着活下去。
果真如家操。你不忘了这个名字？我们姐妹从今以后相互扶持。我这个当姐姐的，绝不会再让你受半点委屈。母后，这个是彩云飞凤，瑞气吉祥，龙飞凤舞，还有锦绣红鸾。来，快尝尝吧。好。有女儿在，果真不一样。母后这几日心烦没有胃口，公主一来现时就精神多了。平常哀家就爱吃这些，你知哀家心意啊。母后，我当然知道母后心意了，但这些菜式是子夫想出来的。也不全是臣妾的意思，很多是意涵提出的花样。是啊，母后，意涵她为了增加母亲的食欲，花了不少功夫呢。你看，这个多有趣！这是什么名堂？这个呢，叫做五谷丰登。这不同颜色的食材都有助开胃促食。来，尝尝吧。果然合哀家的胃口。果然开胃。这就好了。魏夫人为讨母后欢心，想尽了办法，还找来了平阳公主，这样母后心宽安康，皆大欢喜，那就最好了。妃妾服侍母后理所当然，做女儿的也想母亲吃得开心。意涵一大清早就开始弄了，母后再多尝一点吧。你献进宫的那些人里，就这个厨子不惹人生气。皇太后要是喜欢，可以召意涵随时来长乐宫做菜。哀家怎么敢用你的人？母后，你怎么能说这种话？这宫里谁的人你不能用啊？况且多用一些人，让母后显显威风也好嘛。那要不叫他给丞相做菜，好让舅父也换换胃口。姐姐，你知道，母后之所以胃口不好，皆因段宏设台路计吓到舅父，之后就久病不起了。皇上既已下旨，接舅父入宫休养，相信有御医的悉心诊治，很快就可以痊愈的。唉，只怕有些病啊，连御医都束手无策，真是被这些人害死了。生前就捏造证据污蔑舅父，死后还阴魂不散似的拼命纠缠，害得舅父整天魂不守舍呢。哀家吃不下了，弟弟这个样子，哀家还能吃得下吗？哀家心不宁啊！母后，无愧天地，为救
图在天之灵，坚定谄媚者，血债血偿，其上瞒下者，誓不甘为，下场悲惨。这是为继母死前的亲书，用来盖世的义亲，必遭天谴。必遭天谴！必遭天谴！皇太后驾到！参见皇太后。弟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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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为什么不让御医看看你的病啊？弟弟，弟弟。姐姐，你来的正好，我没病，你来了我就放心了。姐姐不懂医术啊，弟弟，你应该让御医看看你的病啊。御医没用啊，得靠你。姐姐，怎么办呢？只有你才能镇住他们。姐姐，你别走啊，别走啊！难道你真的被恶鬼缠身了吗？你别说，他们会听到的。他们来了，来了！他们来了！弟弟，你救不了！快传太医令！诺，快！弟弟，弟弟，你不会有事的。有姐姐在的一天，绝对不会让你有事。一如当年姐姐在后宫失忆的时候，你守护着姐姐，为姐姐奔波一样啊！他们好厉害，生前行军打仗，大杀四方，死了为鬼为欲，绝非等闲之辈呀！他们来抓我了，他们来抓我了！弟弟，你不要吓我呀，弟弟，他们绝对不敢动你的，他们绝对不敢动你的。没用的，姐姐，没用的，你保不住我了。那段狐法术真的很厉害，他招风唤雨，狐神唤鬼，我真的是斗不过他呀。没事的，他只是区区仆夜，姐姐才是皇太后，有姐在，没事的。弟弟，弟弟，弟弟，姐姐，这辈子有你做我姐姐，足够了。弟弟，弟弟，弟弟。丞相既是陛下舅父，葬仪一切一定要风光。臣妾已经安排有司去办理，葬地也已经选好，墓室的形制按照丞相府原状，随葬的金器、玉器、青铜器，臣妾都已经安排妥当，就等陛下择吉日送葬。母后可好？母后心中郁结，还想静养。母后已闭关3日，足不出户，不肯见人。皇后与其安排丞相丧事，倒不如去安抚母后，看她是否安好。皇太后驾到！参见皇太后。参见皇太后。参见母后。参见母后。儿臣担心母后。母后，哀家今日来，是找他。哀家的心情，众妃之中，属你最明白了。当年你弟弟卫青宫外出事，你身怀龙胎都要护着他。如今，哀家的弟弟遇害身亡，你说，
哀家该如何为弟弟抱不平？这里有2498块玉，你帮哀家数数齐不齐整？给哀家做个见证。母后，这是玉匣用的玉，怎么带来这种丧葬裹尸之物呢？这是哀家为自己这将死之人准备的。哀家的弟弟田汾于宫外被段宏所设的路计惊吓至病倒，无端枉死。哀家今日誓死要为弟弟讨回公道。母后请息怒，皇太后请息怒。段宏不死，今日这玉匣就是为哀家而设。母后息怒，此事哀家倒要看看哀家10月怀胎的孝子，今天是要维护一个姬妾的朋党，还是要存孝义，赐死一个恐吓丞相、十恶不赦的罪臣段宏？一句话，今日不是他死，便是我亡。儿臣当然希望母后福寿安康，也知道孝义所在，生视之以礼，死葬之以礼，祭之以礼。若母后执意要以死要挟儿臣，滥杀忠臣，儿臣只有为母后行葬祭之礼，以答谢慈恩。你，母后，母后，走开！皇太后，皇太后息怒。不孝子！母后，请听儿臣说。哀家不听。孝有忠孝和愚孝。从前孔子的学生曾参，因种瓜伤及根苗，任由父亲杖打责罚，险些丧命，激让其父背上杀人之罪，羿恶之名。事后孔子斥曾参是愚孝而非忠孝。狡辩！母后生我育我，儿臣时刻恐怕孝敬不周，又怎会忍心让母后背上胁迫天子、干扰朝政的恶名？若儿臣遵从母后之命，以赵隐亡魂吓唬丞相为由，致朝臣死罪，确实能偿母后一时之愧。可施诸理据，必受天下人讪笑，儿臣也得担上愚孝之名。儿臣实难从命。况且儿臣绝不相信什么鬼神索命之说，路祭之事，天天有之。若舅父光明磊落，又怎会偶然遇上就吓破胆，甚至一命呜呼？你怎么可以？你怎么可以这样说你自己的亲舅父？舅父那些罔顾皇法的恶行，难道全是诽谤之词？母后爱弟亲切，或许相信，可作为一国之君，儿臣心中有数。母后若纠缠下去，朝中必有不平而鸣者，将舅父行恶遭天谴一事传扬出去，挖出舅父更多罪行，这不是更有损舅父名声吗？这也非母后所愿吧？恳请母后三思，收回成命，不要让儿臣陷于两难。
启禀陛下，可否让臣妾说几句话？说吧。皇太后刚才提起臣妾弟弟当年被抓一事，臣妾回想起来，也甚觉惭愧。当年臣妾愚昧，为了弟弟的失踪鲁莽行事，几乎铸成大错，险些滑胎，伤及腹中骨肉。如今，只要为长公主身体抱恙，臣妾就愧疚当日所为，也许疑惑胎儿。皇太后与丞相姐弟情深，但是皇太后与皇上骨肉相连，母子同心。相信皇太后也不忍皇上受群臣非议，陷于两难，求皇太后英明决断。母后这百年归老之物，今天送到儿臣这里，正好让儿臣赵巧公拿去精雕细琢，每片玉片都要雕上凤鸾祥兽，才能配得上母后的慈恩义德。母后凤体金躯，必定长命百岁，儿臣便有充裕的时日，可以慢雕细琢，以此回报母后的深恩。就这样办。母后，此事就交给我来办吧。这些金缕玉衣，臣妾会拿到东园重新修整，一定会尽善尽美。好，此事就交由皇后办理。诺。陛下为臣，不惜冒犯皇太后，臣粉身碎骨也难以回报。起来吧，朕已经失去了窦婴和冠夫，怎能再是一个推心置腹的忠臣？谢陛下。这事已经过去，不必再提了。只是跟田汾勾结、图谋造反的党羽一日未查出，始终是大汉的祸患。敢图谋帝位之人，必位高权重。若田汾与之勾结，就肯定是在他未当丞相之前。田汾究竟有何利用价值？这人虽位高，却应该无法自由出入禁宫，所以才要借助田汾国舅的身份，方便行事。臣定会循着这个方向入手追查，并且会在田汾的好友当中一一查询，不将图谋者正法，绝不罢休。有你这话，朕就放心了。只是切记，机密行事不得外扬。臣明白，臣一定会小心。有臣如断黄，朕何事阻虑？有君如陛下，臣死而无悔。启禀魏夫人，皇太后还没起来，或者，请魏夫人先回去。不用了，我在这里等就好了。皇后驾到，窦太主驾到。参见皇后，参见窦太主。起来吧。妹妹也来向皇太后请安啊。是，只是皇太后尚未起来。是吗？翠儿，快进去通传，说皇后来请安了。诺。魏夫人，你最近勤来请安，是因为皇上最近常宿交房殿吧？但是刻意奉承，未必博得皇太后在皇上面前为你美言呢。
臣妾向来暗例请安，今闻皇太后生病，更常多来探望，并无刻意讨好之意，请窦太主明鉴。哦，那应该是我说错了。魏夫人当然不用刻意，只是举手投足已经是敬长辈、爱国君、识大体的贤惠嫔妃，那种真义淑德、挥耍自如，可是装得颇到家呀。母亲怎么能这样讲？魏夫人确实是贤惠入骨，母亲怎么能说她是装的呢？正因为魏夫人这贤良之德，才可以从一个歌姬攀上夫人之位，又得天佑，生出3个女儿。所以嘛，我这个皇后也得向妹妹学习，当一个贤惠的妻子。禀皇后，皇太后刚刚醒来，请内进。娇儿，你看，不是说皇太后正在歇息吗？你来请安就立刻召见。皇太后原来是不想见某些人。那母亲，我们进去吧。魏夫人，看你平时很聪明，怎么突然间不懂情理了？皇太后分明就是不想见你，你偏要进去惹她生气吗？我身为6宫之首，本来也应该帮你，可是总不能让皇太后在病中再受刺激吧。不过，本皇后不介意带你向皇太后请安。魏夫人，还是先回去吧。皇后，臣妾做了些补汤献给皇太后，请皇后代为送上。魏夫人还是自己用吧。皇太后就是因为怒你才不想见你，你让本皇后拿你的东西进去，那万一再触怒了她，你我可都担当不起。皇后窦太主到。皇太后金安。免礼了。母后身体欠佳，臣妾特意备了鸡汤，让母后提神养身。娇儿真是孝顺，别人就没有你这份心了。啊，妹妹呀，这鸡汤是娇儿早上亲自给你熬的，妹妹趁热喝啊。是娇儿亲手做的，哀家当然要尝一尝。若真能提神，就更好了。哎呀，哀家如今是整天困累，药食不灵。太医令开了几副药，都没什么起色。哎呀，这可非同小可呀！妹妹，你睡中可有梦啊？何止有，还噩梦连连呢。一时梦见弟弟，一时又梦见太皇太后。他责问哀家，为何要纵容弟弟杀害那个姓窦的？窦婴脚趾，是他咎由自取，与哀家何干呢？弟弟过世前几天，他也是噩梦连连。难道母后福寿绵长，想必只是伤心过度而已。不多虑就好了。就是，想是太医令的药并未对症，所以才令妹妹久病不愈。幸好我们娇儿孝顺，历经千辛万苦，已经为妹妹寻得良医了。哦，臣妾一直为母后搜寻良方妙药，今日还遇上一位义士。他不但神通超拔，而且医术更胜扁鹊，在河西一带被誉为神医。听说有起死回生之术，
母后可要试一试。世间竟有此等高人，到底是谁？此人名叫楚服。楚服。皇太后福印，灵丹妙药在此，必能药到病除。母后，你这2天才喝了2副药，气色已见好转呢。相信妹妹的病很快就会康复。起初娇儿推荐的时候，还半信半疑。唉，现在虽未完全康复，但身心舒畅多了。都坐吧。楚服，你果然名不虚传呐！谢皇太后赞赏。不过小女子不敢独占功劳。哦，难道还有比你更厉害的高人？是田丞相在天之灵护佑皇太后。弟弟，丞相素来积德，已归仙道，如今福泽后宫，皇太后才会迅速康复。原来是弟弟，他在保哀家，可哀家却保不了他。母后救父成仙，这是天大的好事啊，为何难过呢？娇儿说的是，他能成仙就好了。哀家心结能解，全因你孝心推荐。哀家要重重赏你。既然是孝心，又何须原赏？母后要赏，就赏楚服吧，是他法术了得，才让母后解除烦忧。这是当然，就赏楚服黄金100锭。谢皇太后赏赐。起来吧，以后你就留在哀家身边，替哀家医病保养身子。楚服只怕不能胜任，求皇太后收回成命。为何不愿意呢？你有什么要求，就说吧。小女子并无要求，只是药到可以病除，灾星却棘手，楚服难有把握保皇太后周全。灾星？宫里怎么会有灾星啊？是谁啊？天机不可泄露啊！哀家命你说。可是泄露天机是要折福折寿的，这关系到汉室安宁。况且皇太后对你信赖赏识，你理应报答呀。那小女子只有冒折寿之险说出来。此灾星非出自王侯富贵家，却凭声色技艺攀龙附凤，独占圣宠，因命带刚煞，
近者遭殃。正是一朝白玉夺，后宫苦伶仃。什么一朝白玉夺？这只是小女子祭天求神时感应而来的话，其实也不知道什么白玉。放心，你的白玉喜寿乃皇后专有，谁也夺不走的。说，这扰乱后宫的灾星究竟是谁？凭着声色技艺，攀龙附凤，独占圣宠，难道是他？母亲，别乱说。说又如何？谁猜不出来？除了魏夫人，还能有谁？母后，魏夫人向来心善仁慈，对母后恭敬，她的一言一行在后宫之中尽是典范，怎么会夺白玉，又克母后呢？皇后，宁阁与生俱来，且有罡风引路，为她扫平障碍，轻易扶摇直上。只怕祸延后宫，绝不能让这妖孽灾星去伤及皇帝。皇太后，请放心，此灾星遇弱则强，遇强则弱。皇上乃九五之尊，不足为虑。但老幼病弱者，为灾星所克，轻则诸事不顺，重则突发病患，危及性命啊！后宫老幼众多啊，那该如何是好啊？楚服，你若能消灾解惑，哀家必定重重赏你。皇太后赏识器重，小女子必定竭尽所能，报效洪恩。我在这儿呢。你怎么这么坏呀？再坏也比不上你的障眼法厉害。跟你的周全妙计相比，算是不相伯仲吧。那些太医怕伤了凤体，不敢下重药，全都是一些无胆的笨驴。说到底是你高明，先来猛药治病，让皇太后龙精虎猛。紧接再来一招治心之术，说田汾入了仙道，皇太后心结极解，几乎不药而愈了。这个田汾用计不用人，妒能积财，死不足惜。如今胡诌他入仙道，算是便宜他了。不过也是因为他的可恶，我们反而有机会找到皇后和窦太主做靠山，让我们在皇宫大展拳脚。接下来，你就让窦太主献出他的长门缘，去讨好皇上。先稳住皇后的地位，再除掉那个魏夫人，将卫子夫